第一点呢，就是使用前要把空调清洗一下，特别是要定期清洗这个滤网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吹空调的时候啊，可以开一点点小窗，加上这个通风换气。吹空调的时候有时候干燥，也可以运用加湿器加湿。第三点呢，就是空调的温度要合适，不宜太冷，身上无汗，或者是就是身上不热，切实左手不要凉。第四个呢，临睡前尽量避免运动，尽量避免进食，避免兴奋。第五点，睡觉前5分钟把房间的空调提前开，让房间温度降下来。那么还有第6点，就是小朋友如果身上已经有汗了，那我们要及时擦汗，不能让小朋友一身汗睡在空调上。